下面学习小雏菊，分为小雏菊和花托。先钩织小雏菊，用到的新针法有短针、剪针，请看演示。在正式钩织之前，先学习钩边的基本姿势。为了方便观看，我用其他颜色的棉线演示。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请参考我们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。首先来环形起针，右手拿起线头，在左手食指上绕2圈。现在食指上一共有3根线，用右手的拇指和食指捏住线圈重合的位置，取出，然后将线头在左手小拇指上绕1圈，从中指与食指之间穿过，将线圈转移到左手的中指与拇指之间。右手拿起钩针，穿入线圈，针放在线的左侧，逆时针绕线，将线钩出。现在钩针上有1个线圈，继续钩一个锁针固定，绕线，将线从线圈中钩出。1个锁针就钩好了，稍微拉紧，注意钩针上的线圈不要太紧，不然后面不太好钩。这样环形起针就完成了。开始钩第1圈，钩之前可以先剪一节15厘米左右的线头备用，然后立一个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。短针的起立针不算1针，然后钩一个短针，将钩针穿入起针的大洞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钩针上有2个线圈，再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1个短针就钩好了。短针右上方有1个 V 字形的2根线，这个就是短针的针目，1个针目表示1针。注意钩好第1个短针时，稍微拉大线圈，然后将刚刚的这个线头穿到第1针的针目中，标记第1针的位置。完成后继续钩短针，穿入大洞，绕线，将线钩出，再绕线，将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2个线圈，第2个短针就钩好了。第1圈一共需要钩5个短针，继续钩织。3针、4针、5针。完成后收一下起针的线圈，将钩好的部分往右侧移一下，注意捏的时候靠边一点，不要捏住里面的线圈，不然不好拉线头。这里一共有2个线圈，先轻轻拉动起针的线头，有1个线圈在活动，拉紧这个活动的线圈，
还剩一个线圈，直接拉紧线头。这样线圈就收好了。然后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，也就是线头的位置，钩一个引拔针连接。注意，这里是起立针的辫子，跳过不钩，穿入钩针，绕线，将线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一个引拔针完成。这样的一个位子就是引拔形成的辫子，这里引拔不算一针，稍微拉紧，不然容易多钩。大家看，小雏菊第一圈就完成了。继续钩第二圈，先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短针的起立针不算一针，刚刚引拔的同一个入针位置，钩一个短针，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边钩边收进去。完成后，同样在第一个针目上做好标记。方便后面找到引拔的位置，接着在同一个入针位置再钩一个短针。不要忘记藏线头。这样就钩好了一个短针加针。可以发现，短针加针就是在同一个入针位置钩2个短针，相当于加了一针。继续在左侧相邻的针目中钩一个短针加针，也就是在这个针目中钩2个短针。不要忘记收线头。1、2，第2个短针加针就钩好了。这一圈的钩织规律就是在上一圈的针目上一一对应钩短针加针，大家按照这样的规律钩完剩下的短针加针。最后一个短针加针钩完后，将这个线头放到前面来，也就是对着自己的这一面，然后同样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钩一个引拔针连接，穿入钩针，将线一次钩出，稍微拉紧。大家看，第2圈就完成了。起针的线头所在的这一面就是织物的正面，以后每一圈钩织时都是正面对着自己。另外，钩完后可以核对一下针数，从线头的位置开始数这样的针目，应该有10针。
继续钩第3圈，对照图纸，开头要立一个锁针，然后在第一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。如果不能区分第一针的位置，继续像这样做好标记。这一圈接下来，继续在上一圈的针目上一一对应钩短针。全部钩完后，同样引拔连接。注意，由于下一圈需要换色钩织，因此这里要断线，再钩一个锁针固定，拉大线圈，预留10厘米左右的线头剪断。拉紧，这里相当于打了一个结固定，线头顺着织物的纹理，在反面藏一下。大家也可以将线头全部藏完。这样第3圈就完成了。继续钩第4圈，首先用对应颜色的线先接线。这里小样为了方便观看，颜色随机，将线打一个活结，稍微拉小线圈。这里预留10厘米左右的线头，然后将钩针穿入第一个短针针目的前半针，也就是这样的一根线，将线圈勾出，再钩一个锁针固定，拉紧线头，接线完成，然后对照图纸钩4个锁针。完成后，找到倒数第2个锁针的里山，也就是反面正中的这根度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注意图解中椭圆形的实心点表示引拔针不用拉紧，圆形的实心点表示引拔针需要拉紧，后面就不重复说明了。继续在下方2个锁针的里山上，分别钩一个引拔针，为了方便讲解，我们将这样的4个锁针和3个引拔针称为一个花瓣。接着在接线的同一个入针位置，也就是第一个短针针目的前半针上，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钩第2个花瓣，也就是依次钩4个锁针。从倒数第2个锁针的里山开始，一一对应钩引拔针，
第2个花瓣完成。接着在左侧相邻的针目前半针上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钩一个花瓣，接下来每次钩织花瓣前都要先钩一个引拔针，引拔针都是挑前半针钩织，并且每一针对应钩2个花瓣。可以发现这一针这里已经钩了1个花瓣，因此还需要再钩1个花瓣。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。最后一针的位置钩完后，应该刚好是20个花瓣。所有花瓣钩完后，需要在接线的同一个入针位置引拔连接，完成后再钩一个锁针固定，拉大线圈，预留10厘米左右的线头剪断。拉紧，线头同样在反面藏一下。我就不演示了。这个标记起始位置的线头可以抽出了，这样一个小雏菊就钩好了。接下来大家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对照图纸说明，将剩余的小雏菊都钩好。花托大家就按照图解钩织即可，注意第3圈需要加入铁丝一起钩织。完成后是这样的，然后将铁丝两端对齐，从花托中心穿入，将花托预留的线穿入缝针，将花托与小雏菊第3圈剩余的半针缝合，另取花托颜色的线，在铁丝上缠绕6到9厘米，结尾固定断线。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，将剩余数量的小雏菊做好。完成后，取出5只，组成一只大的小雏菊。将剩余的铁丝也缠上线，
这样，一只大的小雏菊的制作方法就讲完了。大家将剩余的小雏菊也完成。下面制作玫瑰花，包含叶子、花托、花朵和组装。先完成各部分的钩织，最后进行组装。首先钩叶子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、逆时针绕圈钩织，过程中需要包裹细铁丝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长针、剪针，请看演示。在正式钩织之前，先学习钩边的基本姿势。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，这里我用粗线做演示，颜色随机，具体的线材、配色以及钩针的型号，请参考我们对应产品的详情页和纸质图解。先剪去一节30厘米左右长度的细铁丝备用。开始锁针起针，右手拿起线头，在左手小拇指上绕一圈，从中指与食指之间穿过，接着用拇指和中指捏住线头，右手拿起钩针，钩针在这2点之间活动，把钩针放在线的下方，逆时针绕一圈，左手拇指和中指捏住线圈交叉的位置，把钩针放在线的左侧，绕线，将线勾出。起针的这个结不算一针，稍微拉紧，调整线圈大小。下面开始钩锁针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一个锁针就完成了。这样的一个辫子表示一针。继续钩锁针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这是第2针。按照这样的方法，继续将剩余的锁针钩完。3、4、这样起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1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起针的倒数第1针上挑上方的半针钩一个短针，也就是这里倒数第2个辫子。钩针穿入，将准备好的细铁丝放在钩针的上方，边钩边包裹进去。绕线，将线勾出。现在钩针上有2个线圈，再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2个线圈，一个短针完成。对应右上方有这样一个 V 字形状的辫子，这个就是短针的针目。接着在左侧的锁针上挑上方的半针钩短针，穿入，注意包裹细铁丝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接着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又一个短针完成。往下继续挑左侧锁针上方的半针，依次钩短针，一直钩到还剩最后一个锁针为止。到达相应位置，现在还剩最后一个锁针，在这个锁针里钩3个短针，
然后旋转织片。可以看到这一侧锁针位置还剩这样的2根线，往下挑这样的2根线钩织，也就是这一侧短针的同一入针位置。稍微调整铁丝，使两端长度大致相同。接着一一对应钩短针，注意不要穿入顶端3个短针的同一入针位置。在钩这一侧时，需要同时包裹铁丝和起针的线头。最后一个锁针位置钩2个短针，然后与第一针短针针目引拔连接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钩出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引拔针完成。这个是引拔针的辫子，连接的引拔针不算一针，需要拉紧。这样第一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2圈，先钩2个锁针，然后在上一圈的第2个针目钩一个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现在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3个线圈，一个中长针完成，然后钩一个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，先钩一个锁针，接着挑中长针针目靠近自己的1根线和左侧的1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绕线，将线钩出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引拔针完成。这就是锁针1针的狗牙拉针，后面简称狗牙拉针。接着在左侧针目钩一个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现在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，还剩2个线圈，再绕线，一次穿过，一个长针完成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，先钩一个锁针，接着挑针目靠近自己的1根线和左侧的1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狗牙拉针完成，然后在左侧针目钩一个长长针，钩针绕线2圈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现在钩针上有4个线圈，接着依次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，重复3次，1次、2次、3次，一个长长针完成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。下一针是长长针减针，先钩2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2圈，穿入下方同一针目，
绕线，将线勾出，接着依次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，重复2次。这就是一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接着钩第2个，钩针绕线2圈，穿入相邻针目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然后依次绕线，从前2个线圈中穿过，重复2次。这是第2个，然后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3个线圈，长长针减针完成。接着钩一个狗牙拉针，先钩一个锁针，然后穿入针目靠近自己的半针和左侧的2根线，钩一个引拔针，接着再钩一个长长针减针，先在下方同一针目和相邻针目分别钩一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。1、2，然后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长长针减针完成。接着钩一个狗牙拉针，下面是一个特殊的并针，先在相邻针目钩一个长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在左侧针目钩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接着绕线穿过前2个线圈。这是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特殊的并针完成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，接着在相邻针目钩一个长针，再钩一个狗牙拉针，然后在左侧针目钩一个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穿入，绕线，将线勾出，接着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3个线圈，中长针完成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，接着在相邻针目钩一个短针，然后在左侧针目先钩一个短针，一个锁针，接着在同一针目再钩一个长针，一个狗牙拉针，一个锁针，然后在下方同一针目再钩一个短针，继续往下钩。
注意，这个特殊的并针是先钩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然后钩长针的未完成针。继续把剩余针数钩完。在上一圈的最后一个针目上试钩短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针目钩2个短针。1、2，短针加针完成。然后在上一圈的第一个针目上钩引拔针连接，拉紧，接着钩一个锁针固定，预留5厘米左右断线，将线头挑出，拉紧。这样一片叶子就完成了。大家用同样的方法将剩余数量的叶子钩好备用。下面来钩花托，采用环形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、逆时针绕圈钩织，请看演示。首先环形起针，右手拿起线头，在左手食指上绕2圈。现在食指上一共有3根线，用右手的拇指和食指捏住线圈重合的位置，取出，然后左手挂线，钩针穿入起针的线圈，针放在线的左侧，绕线，将线钩出。现在钩针上有1个线圈，继续钩一个锁针固定，拉紧。这样环形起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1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起针的线圈里钩5个短针，完成后收一下起针的线圈，一共有2个线圈。先轻轻拉动起针的线头，可以看到有1个线圈活动，拉紧活动的线圈，还剩1个线圈，直接拉紧线头，这样线圈就收好了。接着在这一圈的第1个短针针目上钩引拔针结束，拉紧，这样第1圈就完成了。接着钩第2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。这一圈是挑上一圈的针目，一针对应一针钩短针，大家把这一圈钩完。注意收起针的线头。完成后，与第1个短针针目引拔连接。
拉紧，第2圈完成。下面来钩第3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在上一圈的第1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加针，1、2，短针加针完成。继续调上一圈的针目，依次钩短针加针，把这一圈钩完。最后一针完成后，与第1针短针针目引拔连接，拉紧，这样第3圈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4圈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钩一个短针，接着在左侧针目钩一个短针加针，这一圈就是一个短针和一个短针加针循环钩织，大家参考图纸把这一圈钩完。完成后，与第1针针目引拔连接，拉紧，这样第4圈就完成了。织物纹理清晰的这一面是正面，钩织时将正面对着自己。后面的第5圈和第6圈都是调上一圈的针目，一针对应一针钩短针，大家把这2圈钩完。钩织时不要忘记钩开始的起立针和结尾的引拔针。大家看，这就是第6圈完成后的样子。接下来钩第7圈，先钩8个锁针，然后挑倒数第2个锁针左侧的半针，钩一个引拔针，接着在相邻锁针左侧的半针钩一个引拔针。注意这里的2个引拔针都不需要拉紧。接着在剩余的5个锁针上依次钩一个短针，一个中长针和3个长针。完成后，跳过2个针目，在左侧第3个针目上，也就是上一圈的第4个针目，钩一个引拔针，继续钩右侧相同的针法，先钩8个锁针，然后从倒数第2个锁针开始，依次钩2个引拔针，一个短针，一个中长针和3个长针。
完成后，跳过2个针目，在左侧第3个针目上钩一个引拔针。大家按照这里的演示参考图纸，把这一圈的剩余部分钩完。最后在上一圈的第1个针目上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钩一个锁针固定，预留20厘米左右的线头断线。这样一个花托就钩好了。下面来钩花朵，采用锁针起针的方法，沿着起针来回往返钩织，然后分别钩织花瓣。完成后卷起来缝合成花朵形状。注意，第1行和第2行不需要换色，从小花瓣过渡到中花瓣时换色，中花瓣过渡到大花瓣也需要换色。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针加针和长针1针放3针。下面我用纯色演示一下钩织方法，大家要记得换色。首先锁针起16针，起针完成后钩第1排，立3个锁针起立。这3个锁针算作1针长针，对应的是起针的最后1个锁针。接着钩一个锁针过渡，然后在起针的倒数第2针上，也就是这里的倒数第6个辫子，钩一个长针，再钩一个锁针过渡，然后在左侧锁针上钩一个长针，这一排就是在起针的锁针上依次钩长针，长针之间都钩一个锁针过渡。大家按照这样的规律，继续把这一排的剩余部分钩完。这样第1排就完成了。下面来钩第2排，立3个锁针起立，逆时针翻转织片。这3个锁针算作1个长针，对应的是上一排的最后1个长针。接着钩7个锁针过渡，然后在上一排的倒数第2个针目上钩一个长针。由于这一排是在反面钩织，针目对应的是长针左上方的辫子，也就是这样的2根线。然后再钩7个锁针过渡，接着在相邻针目钩一个长针，再钩7个锁针过渡，继续在上一排的针目上钩长针，
长针之间都需要钩锁针过渡，形成这样的锁针洞眼。前6个洞眼是钩7个锁针。第7到第10个洞眼是钩5个锁针。最后5个洞眼都是钩3个锁针。最后一个长针是挑起立针的第3个辫子钩织。也就是这个针目右侧第2个辫子挑这样的2根线，完成后再钩3个锁针，然后逆时针翻转织片，接着在这里的倒数第2个针目上钩一个引拔针，大家看，这就是第2排完成后的样子。开始钩第1个小花瓣，先钩3个锁针，然后从倒数第2个锁针开始，挑左侧的半针，钩2个引拔针，接着逆时针旋转织片，钩针保持不动，线头在织物的下方。旋转后是这样的状态。接着钩小花瓣的第1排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然后挑刚才第2个引拔针的同一入针位置，也就是这样的2根线。钩一个短针，然后在上方引拔针的同一入针位置钩3个短针，
接着挑这个引拔针的同一入针位置，钩一个短针，这样第一排就完成了，一共5个短针。下面来钩第二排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逆时针翻转织片，然后挑上一排的最后一个针目，钩一个短针，接着在左侧针目钩一个短针加针，继续依次钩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和一个短针，这样第二排就完成了。继续钩第三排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逆时针翻转织片，然后一个短针加针和一个短针循环钩织，第三排完成。接下来钩第四排，立一个锁针起立，逆时针翻转织片，然后依次钩2个短针，2个中长针，和一个长针。完成后，下一针是长针1针放3针，也就是在同一针目钩3个长针，1、2、3，长针1针放3针完成。接着依次钩一个长针，2个中长针和2个短针。最后一个短针完成后，翻转织片，拉大钩针上的线圈，防止线圈滑脱。然后将钩针穿入第二排最后一个长针针目，再穿入放开的线圈，将线圈钩出。这样第4排就完成了。继续钩第5排，在上一排的最后一个针目钩一个引拔针，然后依次钩一个短针和一个中长针。完成后看一下针目，一个针目是这样的2根线，靠近自己的一根是前半针，远离自己的一根是后半针。下面挑左侧针目的后半针，钩一个中长针和一个长针，然后依次挑左侧5个针目的后半针，钩长针加针，也就是在同一位置钩2个长针。完成后，挑左侧针目的后半针，钩一个长针和一个中长针，接着挑剩余的3个针目，
依次钩一个中长针、一个短针和一个引拔针。接着挑第2排的第3个针目，钩一个引拔针。第5排完成。大家看，这就是一个小花瓣完成后的样子。下面来钩第2个小花瓣，首先钩3个锁针，然后从倒数第2个锁针开始钩2个引拔针，接着旋转织物，注意线头在织物的下方，然后开始钩第1排。第1排完成。继续参考图纸，一直钩完第4排的最后一个短针。完成后，翻转织片，并拉大、放开钩针上的线圈，然后钩针从右往左挑起上一个花瓣起针位置的锁针，然后将放开的线圈钩出。接着继续钩第5排，注意中间几针是挑针目的后半针钩织。最后挑下一个长针针目，钩一个引拔针，这样就完成了第2个小花瓣。一共有4个小花瓣，大家按照第2个小花瓣的演示，将剩余2个小花瓣钩完。下面来钩中花瓣，一共7排。注意中花瓣是钩完前6排后，再与上一个花瓣的起针位置连接。也就是每个花瓣都是在钩最后1排之前与上一个花瓣连接。大家先将前6排钩完。下面钩第7排，一直钩到上1排，长针1针放3针，右侧的1针，
到达相应位置，在这个长针一针放3针的中间一针上，先钩2个长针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，接着在同一位置再钩一个长针，继续把剩余几针钩完。这样一个中花瓣就完成了，一共4个中花瓣，大家把剩余3个钩完。接下来钩第一个大花瓣，同样先完成前6排。继续钩第7排，先钩完第2个长针一针放3针，然后钩一个狗牙拉针，继续把剩余针数钩完。大家看，这就是一个大花瓣完成后的样子，一共6个大花瓣，大家继续把剩余的5个钩完。最后一个引拔针调起立针第3个辫子钩织，然后钩一个锁针固定，预留25厘米左右断线。接下来将玫瑰织片缝合起来，缝针穿入预留的线头，然后将每个花瓣最后一排的正面对着自己。调整花瓣形状，然后翻转织片，从小花瓣开始往右卷，起针的锁针大致对齐。
注意选好后，每个花瓣的最后一排正面朝外，然后将织片下方固定一下。先与相邻的花瓣稍微连接，然后将线头穿到下方，来回缝几次固定。缝合完成后，将线头穿到起针线头的旁边，打2个结固定，剪掉多余的线头。这样花朵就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进行组装，首先取出花杆和花托，将花杆从花托的中心穿入，可以用钩针先将中间拨大一点，接着取出花朵，从底部穿入花杆，注意上方不要露出花杆。然后将缝针穿入花托预留的线头，将花朵底部与花托缝合一下，缝合牢固后，打结藏线，接着取出与花托相同颜色的线，在花托底部沿着花杆缠绕，开头涂一点胶水，
缠绕3到4厘米左右后，取出一片叶子，一起缠绕进去。继续缠绕3到4厘米左右后，加入第2片叶子，然后继续往下缠绕。剪断线头，线头末端注意粘牢，不要散开。这样，玫瑰花枝就组装完成了。下面进行整体组装，先取出花篮和花泥，花泥按照花篮的形状修剪一下，使花泥可以塞入花篮，然后在上面放一张雪梨纸。我这里用英文纸代替。大致平整后，取出制作好的花枝，按照自己的喜好随意插好花枝。最后取出小蜜蜂缝在花枝上，根据自己喜好缝合在任意位置。缝合方法没有要求缝合牢固即可。到这里，整个产品就全部讲解完了。如果大家在钩织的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，苏苏姐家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